16年前，出门已是江湖，16年后归来仍是少年。亲眼见到夷陵老祖魏无羡的归来，很多猛男都落泪了，但是姨母们却都笑了。没人知道这16年里他经历了什么，包括他自己，只知道他依旧很穷，秋裤都掉色了，却连澡都洗不起，只能偷偷猫在河边看有钱人家的公子哥泡冷泉，就连钱包自己也都很着急，努力蹦跶出一副我很鼓的样子。而克己雅正的蓝忘机依旧高于冠之吉吉兮，长于佩之陆离，方宇则其杂糅兮，还学会了偷鸡。一杯静梦柔，一杯算了，洗洗睡吧。那个刚出生的小娃娃精灵，如今出落得亭亭玉立，他也时常提醒自己清醒一点。蚂蚁竟走了16年了，不知道是不是在正月里剃过头，舅舅总说要打断他的腿。我打断你的腿。曾经在魏无羡个人工作室身兼数职的小天使温宁，如今流落街头，不知道这16年里萝卜卖出去没有，有没有交五险一金。曾经喜欢镶在腿上的小阿苑，如今学会了直立行走。曾经无所事事的聂怀桑，如今被迫营业当了家主。曾经喜欢转评在硬币的文案小哥，如今连话都不敢说。事实证明，岁月对女人总是更残酷一点。16年过去，少女们所剩无几，一起偷鸡怕狗的少年们今年只能一起过七夕了。再也不用担心订不到酒店和老板斗嘴，也不用担心忘记买礼物被扑进墙里抠都抠不出来，不用担心给产科圣手温竹流添麻烦，人家下线很久了，大家可以随便找个人家旅旅游，或者聚在一起喝喝酒，听听曲儿，跑跑别人家的祖坟，还帮人家把棺材板坐住，省得麻烦人家先祖出来发火，反正他家也没养狗。16年很长，长到暑假都过去一半了，他才刚刚过去。16年也很短，短到暑假都过去一半了，暑假作业都还没写呢。 Amazing 火锅 APP 更多精彩花絮。